好欢迎大家收看由 DT 大数据梦工厂推出的大数据 IMF 传奇行动绝密课程面试系列的第138课。那在这一课中呢，我们将继续跟大家分享面试中的关于数据倾斜解决方案。我们在这里主要采用一个采样的一个思想来去解决数据倾斜。那我们在137课的时候跟大家谈过，说数据倾斜的时候，如果我们能把这个校引的方式去除掉，也就是说我们在 map 端完成这个校引的操作，那这是最好的但是这有一个前提条件，这前提条件就是要进行校引操作的两个 RDD， 其中有一个 RDD 的数据比较少，而在实际的这种生产环境下，我们有时可能不具备这样的一种前提条件。那我们上一节课就提出了，如果说两个 RD 的数据都比较多，这个时候我们怎么去做？那这一节课是我们尝试进一步做法来解决这个问题。那首先我们想谈一下什么是采样。那你从它的名字可以知道，采样那肯定是我们有一个数据的全量，假设有110条数据，我们根据一定的规则来选取这110条数据中其中的一部分，例如说5%、10%或者15%。当然采样一般情况下都不可能超过30%。那我们在这边，这就是采样的一个基本做法。采样的算法的优劣决定了我们采样的效果。所谓采样的效果是指我们采样的结果能否更好的代表我们全局的数据，也就整体的110条数据。现在在 Spark 中，我们就是直接使用它的采样算法了。一般大家如果对它采样算法感兴趣，就 sample 这个算法感兴趣的话，自己可以去看一下。那我们采样算法的话，对于我们解决数据倾斜有什么样的作用呢？我们前面跟大家说过，数据之所以倾斜，绝大部分原因是由于某个 K 或者某几个 K 数据的 value 特别多。OK， 那我们进行加法操作的时候K 又是我们进行数据分类的一个依据。所以如果说我们能够精准的找出是哪个 K 或者哪几个 K 导致了数据倾斜，这就是我们完成问题的第一步了。因为你找出了谁导致数据倾斜的话，你下面可以对它进行分而治之。所以我们的课程标题叫采样分而治之的这种解决方案。好，我这边分享一下桌面。
好啊，现在大家应该都是可以看见桌面的。我们先做一个整体的说明。Spark RDD 准提供的采样接口，我们可以很方便的对全体，例如100亿条数据进行采样然后怎么做呢？然后基于采样的数据，我们可以计算出哪些K 的 value 最多，个数最多这个是第一步好，第二步，我想确认一下，大家能否看见我说的内容啊？应该可以看见是吧？不过这个声音设备现在还是有电流的声音，我的耳朵有点不太舒服。好，第二步就是把全体数据分成2部分，也就是说，把产生数据倾斜的 RDD， 这个怎么说？把全体数据分成2部分，即把原来我们这边先假设一个前提吧，这个说一下个前提前提，这样大家会更好理解。有 RDD 1和 RDD 2进行校验操作。好其中我们
采样的方式发现 RDD1 中有严重的数据倾斜的 K。 好，然后就开始下面的步骤了。那我们把 RDD1 变成RDD11和 RDD12，其中 RDD11代表有可能数据倾斜的 K， 这个导致数据倾斜的 K。 RDD12 中包含的是不会产生数据倾斜的 K。 好，这个变成两部分了。那第三步把 RDD11和 RDD2 进行校引操作，且把 RDD12 和 RDD2 进行校引操作，然后把分别校引操作后的结果进行优劣操作，从而得出和 RDD1 与 RDD2 直接进行校引操作相同的结果。这就是我们基于采样算法得出的这样的一个步骤。这样我们虽然找出了这个倾斜的 K， 然后把它单独抽离出来构成一个 RDD， 剩下的 K 变成另外的 RDD， 然后也就一个 RDD 裂变成两个 RDD， 然后这个裂变出来的两个 RDD 和其他的就是和这个 RDD2 进行校引操作之后，然后进行 unit， 这样我们说解决了数据倾斜的问题。大家想一下，为什么这样做就解决了数据倾斜的问题大家想一下，这个是一个什么机制我觉得这些东西，因为别人可能要面试你嘛，那你肯定要理解这里面的原因和机制，对吧？而理解原因和机制的过程，其实也是我们前面对 Spark 内核重新理解的一个过程大家想一下，为什么？
如果大家不太理解的话，其实科里昂这边说是分类后有针对性处理，那我们这个 RDD12和 RDD2进行校验操作，这个不会产生数据倾斜。OK 因为它们里面没有特别的 K 啊，就是没有说哪个 K 的 value 特别多。RDD11和 RDD2进行校验操作我们现在就不说特别的东西了，我们就说 RDD11中只有一个 K， 这 K 的 value 特别多。我把这个缩小一点，大家可以一起看一下。这个我们没有说随机切片之类的，我们没有说。关于随机切片的事情，我们马上在后面再跟大家讲。这个我们就随便说一下吧。这个例如11。OK， 反正我们把这个1的 K 弄的特别多，我们这边就是有3个。好，这边是21，那这边就是我们原先的这个 RDD1，它作为1这个 K 就特别多了。那它现在要和我们另外一个 RDD2进行校验操作。我们 RDD2就这样。那我们刚才的这种思路，是把这拆分成2份，当然它这边可能说有31啊，或者41啊等等都无所谓了。OK， 这边变成了2个。11、12，好。然后那这边就分别和这个 RDD 进行校验。OK， 它和它进行校验，这边它也和它进行校验，那这边会产出2个结果。这边我就不写具体的内容了，因为这个校验操作，这大家都知道，我们前面讲的很清楚。这就叫第result 1吧。
这个是 result 2。好，然后他们两个呢，再进行一下优链操作。OK， 我们就放在这吧。好，这个是一个，我在这边就不写了，这个是一个优链的过程。那我刚才的问题是，就像这样做，为什么说缓解了这个数据倾斜的问题？我看一下，大家好像这边有一些问题啊。柯里昂说，林峰说 stage 分开了。这个和 stage 分开应该没有关系啊，因为我们在这里只是把 RDD1 一分为2，它原先的计算逻辑是什么，还是什么？原先计算逻辑是什么，还是什么，也就意味着它 stage 是一样的。RDD11 前面要不要加前缀？这个是后续的一个步骤。那我们先要解决它为什么说缓解了或者是解决了数据倾斜的问题。王俊这边说，数据重新分配到分区变均匀了。我不知道王俊能否把这个说得更具体一点。我对你的想法很感兴趣啊。魏光这边说，那如果数据量比较多的 K，就是 K 比较多的情况下，肯定不使用这个了。我刚才说一个或者若干个，我觉得魏光的这个疑问还是很有价值的。魏光的疑问还是不错的，那就不算数据倾斜。至于最多可以说对应的数据可以被一个 task 处理的情况。不是这个。我们现在要考虑的一件事情就是，为什么说单独把这一块数据拿出来和这个 RDD2 进行校引操作之后，它基本上就不会产生下 fall 了。不是不会产生下 fall，是基本上就不会产生数据倾斜了。大家想一下，这个是其实 Spark 本身自己机制去保证的。什么叫 Spark 自己的机制去保证的？我把耳机去掉，听着电流声有点头大。是什么原因呢？当我们 RDD11 中，我们就现在说的很具体啊，就只有一个 K。然后和 RDD2 进行校引操作，对吧？它和 RDD2 进行校引操作的时候，它只有一个 K。OK，RDD2 会有若干个 K，RDD2 会有若干个 K， 这个时候就有两种情况。第一种情况就是 RDD1 的这个数据量不大，对吧？数据量不大，我们可以采用什么方式啊？进行广播，对吧？广播的时候，这个时候是不是把 reduce 端的这操作变成 map 端了？是不是我们就完全化解掉了这个数据倾斜的问题啊？
好，我们把这写一下。好，我们把这个刚才论调。好，上述流程中，第一种情况，如果 RDD 一中的数据量不是很多，可以采用 map 端的 join 操作。OK， 避免那shuffle和数据倾斜。那这是一种情况。第二种情况，如果 RDD 一中的数据量特别多，那这个时候大家想，为什么能够缓解数据倾斜呢？此时之所以能够缓解数据倾斜，是因为采用了 Spark Core 天然的并行机制对 RDD 一中的同样一个 K 的数据进行了拆分，对吧？拆分，大家想是不是这样？你这个 RDD 你有并行度的问题吗？对吧？是不是它天然进行拆分啊？或者我可以简单的问你一点啊，你产生一个 RDD 的话 ，OK， 你产生一个 RDD 的话，你以前可能没有注意这个里面的具体数据，那没有注意数据的时候，你可能说默认情况下啊，你有10个 task 去运行。那你现在就转过来想想，如果你只有一个 K 的话，它会不会也是有10个 task 运行啊？大家想一下，是不是这样？就你 RDD 中只有一个 K 嘛，
你进行什么 flat map 操作啊，还有下法操作，大家想想是不是这样？这是一种天然的拆分，对吧？对的，对吧？从而达到数据更加均匀。这个也不是更加均匀啊，数据从而达到让原本倾斜的 K 分散到不同的 task 的目的，就缓解了数据倾斜。大家想想是不是这样？是的，对吧？你不要告诉我，假设说你 RDD 只有一个 K， 你就只有一个 task。哇，例子说的有道理，对吧？好啊。不过，其实刚刚柯里昂是不是给大家提了一个？我看一下。柯里昂说前面要加随机数，好像也有其他的朋友也说前面要加随机数，是吧？加随机数有没有好处啊？我们来考虑一下随机数的问题啊。我觉得这个我要用混色字体啊。思考倾斜，在上述过程中，如果把倾斜的 K 加上随机数，会怎样？这边 Hadoop 3.0， 老师是不是同样 K 应该是计算哈希后特征消失的 K？ 我们刚才谈 K 就是谈同样的 K 啊。天然的并行机制靠谱变相，你原先说你有多少分区，它就自动有多少分区嘛，就是自动的把数据打散。柯里昂能不能谈谈刚才的思路，或者说刚才其他也有同学说，我们这个倾斜，我们就谈一个 K 啊，我们不要谈多个 K 了，马上给大家搞糊涂了。一个 K 和几个 K 都属于这我们现在要谈的情况，但你如果 K 特别多了，就是另外一谈了。为什么要加随机数？怎么加随机数？加随机数之后有什么好处？OK， 不错，谢彪这边说加上随机数，这个 task 任务就是 task 的并行度会可以增多，这个不叫会增多，是可以增多。我把这个谢彪的这个话考一下吧。并行 task 数量
可能增加。具体是如何操作的呢？RDD11 中的 K， 因为这里面都倾斜的 K， 中倾斜的 K 加上什么随机数呢？我想一下，大家说加一个什么随机数？加上1000以内的随机数吧。不过这个是1000还是500还是100还是50，这个要看你对数据量的评估啊。你不要这么加，随机数越多越好。加1000以内的随机数 ，RDD1 中倾斜的 K 加上1000以内的随机数。加上随机数之后，我们要和 RDD2 进行校应，对吧？然后和 RDD2 进行校应操作。这样可不可以啊？这个不行，对吧？你的 K 跟别人就不一样了，你这个不违背了他原先的精神嘛？此时需要，我们一定需要把 RDD11 中的 K 在 RDD2 中的所有 RDD2 中的相同的 K， 因为你可能有一个，也可能有2、3个，进行1000以内的随机数。当你的随机数你是前缀还是后缀之类的，你自己想，那肯定都一样，对吧？我们这边只是对 RDD2 中的相同的 K 进行1000以内的随机数的这个字符串组拼啊。那我们没有说把 RDD2 里面所有内容论1000以内的随机数，对吧？那如果你把 RDD2 中的所有数字论1000以内的随机数的话，那肯定不必要的这个磁盘内存的浪费嘛，也是不必要的 CPU 的浪费，对吧？对，确实是乱套，结果大家都得改。好，在这基础上，然后进行校应，然后再进行校应操作。这样做的好处，大家想是什么？让倾斜的 K 更加不倾斜。大家想想是不是这样？让倾斜的 K 更加不倾斜，你可以自己进行控制吗？有没有问题啊？这个在实际生产环境下会
极大的缓解解决吧，这个解决在两个进行校应的 RDD 数据量都很大，且其中一个 RDD 有一个或者两三个明显倾斜的 K 的情况下的数据倾斜问题。大家想想是不是这样？它可以解决，就两个 RDD 数据量都很大然后呢，其中有个 RDD 中一个 K 或者两三个 K 或者四五个 K， 你不能太多数据倾斜的问题。这个是一个优化方式在实际生产环境下会很有效果。好，这个就是一个是采用我们天然的机制另外一点呢，就是我们进行了一些优化的方式不过你其实想想其实你自己想一想，我们这步骤看上去还是有点小复杂的，是吧？我举个很简单的例子，你在这边，你首先要对 RDD 进行采样，对吧？大家想一下这个过程 ，RDD 采样之后，是不是要对采样之后要进行计数我先看一下大家的这个问题当随机数后，机器之间下滑也变严重了。这个我们是解决数据倾斜的问题它肯定是产生下滑，这个不是 map 端校应。怎样抽样可以保证数据倾斜的 K 在一个 RDD 上？我们是对 RDD 一进行数据进行抽样，我们并不知道谁是数据倾斜的 K， 这就涉及到一件事情，就是我们在具体工作过程，大家想一下，你从大脑中你想一下这代码的编写就首先 RDD sample， 例如说你抽样 15% 吧 ，OK， 然后当然你可以自己加一个中值。那抽样之后肯定会得出一个结果，对吧？这个结果是不是 RDD 肯定是了。OK， 抽样出来的数据被 RDD 包裹起来，那我们就对这个 RDD 里面的这个数据进行每个出现的数据都进行计数这就是有每个 K 出现的次数。OK， 然后我们再进行排序，当这个排序 K 出现的次数，那你要 K 和 value 进行置换，对吧 ？map 操作一下，然后再进行这个 sort by K 的这个刚才的技术是 reduce by K， 然后再进行 map 操作，然后再进行 sort by K， 然后再进行 map 操作了其实这个代码是有点复杂的，你就找出谁比较严重嘛，谁比较严重，然后你再怎么着把它弄出来，你把它过滤出来，对吧？这个 K 或者这两三个 K 比较严重，对吧？排名的时候你会发现它的这个数字嘛？把它都提取到 RDD11 中 ，OK， 剩下的数据你 filter 一下嘛，剩下的数据肯定就在 RDD12 中 ，OK， 然后分别和 RDD2 进行校应操作，然后再进行 union。至于我们这个地方就说加上随机 K 的方式，这个其实直接弄一个 map 就行了。你说是随机 K 嘛？那就进行 map 操作。map 操作之后，然后进行校应之后，你在最后拿到结果的时候，是不是要再次进行 map， 把前面的那个
加的随机 key 进行去掉，它不会影响结果，因为你把那个不是随机 key 随机数进行去掉，那从结果的角度讲，你还是跟原先我们那个不加随机数的结果是一样的嘛。好处就是你可以控制并行度。OK， 大家有没有完全明白？我觉得应该是完全明白的。如果你前面Spark Core 掌握的很好，但是这有一个不好的地方，这个不好的地方就是假设说你比较不幸啊，当然这个也不能说不幸啊，因为不幸我们有不幸的解决方式，就是你比较不幸的情况下，那倾斜的 K 特别多，哇，突然搞了50个倾斜的 K， 你就不是要说50个倾斜的 K 了，你突然搞了10几个倾斜的 K， 这个时候该怎么办是吧？我们就一个一个的过滤啊，这个我不太相信你说天下有人能难倒你啊，就是面试的时候，或者说你做实际的这个开发工作的时候，我不相信有问题能难倒你啊。我们就一个情况一个情况的过滤啊。OK， 我们最开始的时候说数据量比较小 ，OK， 你就直接广播过去吧。然后我们说 OK， 你两个都很大，你有可能 RDD1 很小，那你也广播过去吧。如果 RDD1 不是很小的话，那你这边就借助它天生的机制进行下滑操作，这个也解决了问题。然后我们这边有个优化的方式，这个优化的方式就是前面加一个随机 K。当然这些内容我们在那个蘑菇云课程中都会亲自跟大家展示原先不优化的效果和优化后的效果。好，0分应该会完全理解这一节课讲的内容，对吧？而且你有没有发现，就我们对这个数据倾斜问题的解决的过程，也是我们对以前的讲解的内容的这个运用的过程和深入理解的过程，是吧？我觉得你应该会有这样的一种体验和感悟因为我们讲课是一环扣一环的，就是如果我不说这个东西是一个新知识的话，那一定是因为前面我们已经讲过了。好，这个就是我们跟大家今天谈的这个内容希望大家能够很好的理解。这边我非常期待 Spark 2.0 尽快出来不过看现在的情况，7月份我们期待7月中旬或者下旬出来吧。我这个在内心中要默念7月中旬出来，因为中旬出来，至于我们 Spark 版本定制班的同学有一个非常非常大的好处，就我们立即切入 Spark 2.0， 造就30到50位 Spark Contributor。这个 Shuffle 的原理，Shuffle 我们前面讲的非常非常彻底就包括这种哈希的方式包括这种排序的方式包括这个基于source base 的这个 Tungsten 的方式，就前面讲的非常非常彻底，我觉得应该是全球讲的最详细最彻底的，至少到目前为止没有人比我们讲的透彻，目前没发现，当然可能是我们见识比较短浅，如果其他的朋友有发现了也可以推荐一下我。你一旦推荐成功可以退回你的学费就是你发现下方有人比我们讲的更细致的话。好吧，他现在是 Spark 1.6.2， 我也建议大家自己学习或者工作的时候都升级到 Spark 1.6.2。那这边在我们的微博还有这个微信上，大家都知道有我们的9月1日开始的大数据 Spark 蘑菇云行动，这个是4个月的连续项目的实战希望能够在大家的职业发展道路，如果你觉得你以后你就做 Spark 的话，那
我觉得这个课程你绝对不能错过，因为这个是我们应该说超过5年了的这个实践经验的总结和升华。你到 BAT 或者说国外的其他的网络公司等等之类的，肯定都易如反掌了。相当于在这些一线互联网公司有至少3年的实战经验，那你的职位级别应该至少是18资深工程师。做18资深工程师，这是一件非常幸运的事情，也是一件非常单纯的事情。其实我有时在想，如果不是我对社会有很多责任和使命的话，我就在一个超级的一线公司做一个安静的写Spark代码的资深工程师算了。这个做资深工程师是 IT 从业领域最单纯最幸福的事情，也是最具有荣誉感和价值感的一个职位。有一天你做到这个地步，你就会明白老师为什么这么说了。因为你既然资深嘛，资深你知道意味着什么吗？意味着你至少在项目方面是无所不能的。OK， 别人有问题基本上都去找你，你想一下，你人际关系各方面肯定很不错嘛，而且很受别人尊重嘛，那薪水肯定很不错。因为有问题基本都找你，而且你基本都能解决。资深工程师的另外一点他在加入，如果你的秉性或者是你的悟性很好的话，你就相当于专家级别的工程师你就相当于专家级别的。这真的是一件麻烦事情少，受人尊重，薪水高，然后又很单纯的一项工作。真的，我有时候遇见很多事情，因为做名人这个确实是有很多麻烦。有时候我真的想到国外一家顶级的互联网公司去做一个资深的Spark工程师算了。但是确实对大家也有很多责任，对社会也有很多责任。这种责任以及大家给我的动力，让我不断的走下去。你放心我不会去这样的，只不过是有时候有些伤心但是过去1个多月的时间，有太多的朋友给予我这边就是毫无条件的支持这种支持大家放心，基本上在任何条件下我都会克服一切困难，带领大家把 Spark 做到极致。无论遇到什么困难，我都会带领大家把 Spark 做到极致。最后的最后，你发现的是我们在表面上的谈的技术是技术，那实际上谈的是精神，是一种哲学级别的一种东西。当我们谈这个东西2017年在谈，2018年在谈，2019年2020年2021年等等，那我们一直在谈的时候，这个反正无论什么情况下，我都会带领大家一直走下去。因为有些朋友可能问嘉宁老师，你有其他很多方面的这个发展的空间，那以后会不会说不做大数据了？这个绝对一直会做大数据即使全世界的人都不做了，我也会做。好这个是跟大家一个统一的说明，好不好？大家共同在一起我们在一起是因为能够把事情做得更好，在一起是因为你能够完善这个共同的事情，能够让群体受益，转过来也会让自己受益。
OK。这个蘑菇云有6个阶段，基本的时间的规划以及基本的内容也跟大家说得很清楚了。大家报名呢是前1000名报名只需要5980，原价是19800。大家可以转到我的支付宝账号18610086859，也可以转账到微信这边。OK， 微信扫一扫。然后最后我想和大家说一点，就是我没有必要说一句忽悠你的话我希望你能够理解我这句话的意思。例如说，我说我们以后一直做 Spark 这件事情，那我们就会一直去做，我没有必要忽悠你啊。你可能还要练很多年才会值得我去考虑要不要忽悠你啊。我要忽悠你什么？好吧，对，不过有时候就像过去一阶段的时间，我们这个上课的进度，还有这个周末班接 VM 或者是机器学习的进度有影响，这个确实是客观的不可抗拒的因素因为其他的这个各方面的事情太多。但接下来现在7月7号这周和下一周大家肯定会得到极大的这个补充，就是原先欠的这视频之类的肯定都会补充上，好不好而且我也给大家一个建议，就是当你发现有问题的时候，麻烦你具体说清楚问题，并尽可能的提供问题的解决或者完善的方式不要发现问题就像一个2、3岁的小孩子一样，妈妈我饿了，老爸我要钱。我感觉很多不是很多，有个别的学生一发现有一个问题就哇大哭的样子。他那个不是哭是抱怨或者之类的。你要做的是和我一起，大家一起共同把事情做好嘛，对吧？好期待在我130岁的时候依旧能跟大家谈 Spark， 好不好？我希望我130岁的时候你依旧在，大家都在。好非常感谢大家，谢谢。